朋友们好，我是大师兄，现在正在一人一车一狗骑行新疆。今天继续沿着国道218一路向西，差不多到达狗乃斯景区95公里。这是我的小狗，叫喜乐，3个月左右。这是我的小车，一个8年的3手小胯子。看一看我昨天露营的屋里。屋里面有一个床，在床上睡一晚就是舒服。昨天看这个，它也没少吃啊，包菜泡饭。所以小狗不要怕喂它肉，说什么惯坏了，不是的。你有肉的时候它跟你吃肉啊，吃素的时候它也不是饿的，多好啊！今天这种天气骑起车来是最舒服的，有云有点太阳，看起来还并不会下雨。每天早上他上车呀，都要站外头看一会儿风景啊。买2个小甜瓜带着。嗯？你几岁了？7岁啊。西瓜。西瓜不要。西瓜哈密瓜2块，西瓜3块。啊，西瓜3块。这是你姐姐？对。啊。姐姐是老板，我是小老板。啊，你是小老板。2个瓜10块钱，进去再吃一个饭吧，看看有什么吃的。看小喜乐在车上等着我。红烧肉拌面。杯子一个没有杯子。留9块肉给我的小狗啊，这肉是真不少，而且块也大。哎呀，我去也有一条黑色一个小狗来着，就被也不知道谁被拿走了。看，吃个东西，全部弄掉，有点可爱。哎呀，你千万别喂它，它吃东西容易咬人。你家养狗了吗？没有，我们以前养过。以前养的在那个地方有时候很听话，把我姐姐这咬了。把你咬了。30块钱的红烧肉拌面，肉是真不少啊！小喜乐，我俩饱餐一顿。见着小土拨鼠了，朋友们，这喜乐一见着小土拨鼠就受不了啊！看这种小土路啊，直接通到远处山脚下的牧民家里面，好多房子都搭在山根的位置。至于为什么搭到那个位置呢？可能有利于他们上山放牧吧。像公路旁边的地方，其实很多都已经禁牧了，包括青海的地区也是。过来看一眼喜乐，哎呀，我靠，太狠了！哎呦我的妈，这性格咋这么倔呢？挖的呼哧带喘的。这不造完了吗？快走吧！你这气性这么大，可不行，气坏了，小爪子一会儿挠坏了。快走吧，再待一会儿下去，小狗子气吐血了，这家伙刨的。现在到了一个叫火烧桥的地方，这个地方的名字比较有意思，还叫返修桥。前方呢就是去往艾肯达坂，也就是贡乃斯达坂。
还有巴音布鲁克方向的一个路口了。往左手边走呢，可以走一条省道，直接去往巴音布鲁克草原，以及独库公路的后半段，也就是独库公路的南段。那我是往西走，直接翻过埃肯达坂，去往贡乃斯。买了7个蛋，7块钱。如果论斤称的话，5块钱左右吧，4、5块钱吧。这个路口这里有很多车辆去往巴音布鲁克啊，所以218车辆又少了一点。我刚看有提示，218有的路段单向通行要排队，所以上面还是堵车。可以，这地方可以，这地方拉泡屎也没人能看着，高处风景一览无余，前方就是贡乃斯国家森林公园。狗子，靠，老开心了吧？看我的小狗。跟这里的草原一个颜色，黄色，开心不开心啊？喜乐看到眼前这种景象啊，都变得异常的兴奋。真美呀，朋友们！这个达坂的海拔是3020。它是整个天山中自然环境最恶劣的一个达坂，据说这里的风速能达到每秒30米的速度。以前我在路上遇到过那种每秒钟最高17、18米的，就已经受不了了。30个米，想想就很可怕。所以上山的路上有很多那种挡风的啊，就是防止横风的板。这里的天气说下雪就下雪，上山下山的路特别的险。所以艾肯在蒙古语当中也是可怕的意思。达坂呢就是山顶，可怕的达坂，可怕的山顶，到处都是废铁，一个钢棍儿。能不能躲远一点？躲远一点，别在这坐着。看看小喜乐现在长的，这路况确实一般般，而且前方又管控着了，到这又得堵一会儿。这个路况有点像怒江72拐，下坡比较陡，弯道比较多。10多分钟就通了，不过这一段路不怎么好，所以走的都特别慢啊，能有个2、3公里。哎呦我靠，这他妈大坑！整个贡乃斯草原只有核心的地区是国家森林公园。哇，笔直的松树，清澈的小溪。必须得走下去感受啊，太美了这个地方。贡乃斯河起源于刚刚咱们过来的山上，场景非常的梦幻。有人用木材做了一个小桥，这块鞋子容易湿啊。哎呀！哎，走了，看看能不能捡到蘑菇。只要是蘑菇就给它采下来，
回去再辨别有毒没毒啊。这些松树好粗啊，看看。这个坡度非常的陡峭啊，有可能会长在这些腐烂的木材上。蘑菇，看来还是在倒的树木下面能找到蘑菇啊。挺有蘑菇的味道，好小呀！哎呀呀呀！找到了，朋友们，看看，好大一朵。对，对，应该是松树蘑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就找这些倒地的树木下面能找到蘑菇。这个真是一个好蘑菇呀，一看就是，而且还很大，刚拱出土，鲜嫩。我看，原来不止在树下，你躲远点。这个蘑菇非常好，不是松树蘑就是真蘑，反正是能吃的蘑菇啊，黄白胖。这还有一朵，这个马粪包吧？看一拍，你给搞啥呢？你能挖出啥来呀？这小喜乐呀，就知道乱跑，让它闻闻蘑菇的味道去捡蘑菇，也捡不着。这朵不错。说实话，这山里面蘑菇很多，很多咱都不认识，我都没敢摘。就摘了点这个看看吧，回去研究一下子，确认一下能不能吃啊？能吃，晚上给它一炒，野生小蘑菇。走，从哪儿过来的我都忘了。先看一下我的摩托车在里面。他去找浅滩的地方了。过来，我抱你回去吧，走。来吧。蘑菇啊！啊，这些是有毒的。啊，我看啊。哎呀，我这应该都是没毒的。你买个核桃夹给他吃了，是吧？没事，吃了是不是？吃了吗？小黄。哎，这里是喀纳斯林场，喀纳斯景区这里找到一个露营地，就是前方那个楼下边，挺好，挺安静的。我看完了。可以吃啊，这都是那个好菇呀。有一个变色那个，就这个。就这个，这个不行，我们都一般不采这样的菇。你们一般不吃这个？不吃，他们四川的有的人吃，专门捡这样的菇啊。这是好蘑菇，叫什么？叫什么黑虎什么是吧？虎掌菌。对，虎掌菌。啊，这就是那个虎掌菌。看看这个，这是好蘑菇。这是大，这边这个大。哎呦我去！这个大。啊，你们在这里住，阿姨啊？高山上，我们在车里。啊，这阿姨也是在这露营，看看人家晒那个黑虎菌，那个蘑菇比较好啊。哎，就是这里啦。切薄一点啊，薄一点好熟。炒菌子必须多搁蒜，多搁辣椒啊，3样搁一起爆炒。油多火大，就是炒啊，爆炒就完事儿了。可以了，出锅。哎，这一盘野生菌，我跟你说，上饭店没有个38、48的下不来啊。开饭。
先尝一口野生蘑菇啊，好辣！我这里是山东蘑菇，所以说口感不一样啊，但是很下饭。明天再去采一点，明天多采一点，明天在这休息。多采一点蘑菇，晚上再搞2个肉片儿，再给它一炒。狗乃斯这边晚上的气温，朋友们，最低8度，现在是14度，所以说挺凉的。不过凉点好啊，比热了强很多。睡觉了，朋友们，每天休息太晚了，头都疼啊。然后明天在这儿休息，看看去采点蘑菇，或者在这躺一天。拜拜。